益智早教，迷你可爱的外观，有粉色、蓝色选择。事物认词，学单词。开机。众多卡片学习。卡片分为人物类、交通类、植物类等12种。卡片插入机器听读，有事物，学词语，学单词，熟悉该物的声音，正反面都可以使用。循环听读，有助于开发儿童智力，激发孩子想象力。卡片种类繁多，孩子玩久了也不会腻。